蔬菜图片来源 Pixabay。多吃蔬菜有益于身体健康，但是蔬菜上的农药残余必须清洗干净，有的蔬菜光用清水是洗不干净的，快来打开正确的清洗方式吧。西兰花，西兰花富含丰富的维生素营养成分，位居同类蔬菜之首，有蔬菜皇冠之称，但是爱吃西兰花的朋友们注意了，西兰花的花球状叶瓣里很容易藏有菜虫和残余农药，只用清水肯定洗不干净。想要彻底清洗干净西兰花，用清水冲洗干净西兰花表面只是第一步，接着要用剪刀把西兰花剪成小块，为了接下来给西兰花的茎干除杀菌。西兰花图片来源 Pixabay。 然后在剪成小块的西兰花里加入清水和少量食盐，搅拌均匀，食盐可以对西兰花的花球和茎干杀菌消毒，用盐水浸泡大概20分钟后捞起，最后将西兰花放到开水中煮一下就处理好了。这样清洗完的西兰花不仅杀虫无菌，而且颜色鲜艳好看，烹饪起来也更入味，口感更好。辣椒，辣椒是厨房的必备品，也是最好的调味剂。处理辣椒要去蒂，这是大家都知道的，但是如何科学清洗辣椒并且不辣烫手呢？辣椒图片来源 Pixabay。 其实方法很简单，只需要稍稍调整一下我们日常清洗辣椒的先后顺序。我们一般习惯先去蒂再清洗辣椒，其实这种做法是错误的，因为去蒂后的辣椒有缺口，清洗时容易接触到辣椒表面的农药和细菌。正确的方法是先用清水洗干净辣椒，然后再去蒂，这样不仅可以避免缺口处被农药和细菌污染，而且还能避免清洗过程中手接触辣椒切口，导致洗完后手辣红辣疼。茄子，茄子是常见的家常蔬菜，富含丰富的维生素和钙、磷、铁等矿物质，但是日常清洗使用时，很多家庭会选择去掉茄子皮，一是茄子皮较硬影响口感，二是担心茄子皮上的农药无法清洗干净。茄子图片来源 Pixabay。其实这种做法有点因噎废食，完全浪费了茄子皮的作用，食用茄子可以有效保护心血管，是心血管病人的食疗佳品，但是主要的纤维素和皂草带都蕴含在茄子皮中。茄子去皮后不仅会降低保健价值，还会因其中的铁被空气氧化，很容易发黑，影响人体对铁的吸收，所以茄子最好不去皮清洗，可以将茄子先用清水清洗干净后，接着放入盐水中浸泡20分钟，有效杀菌和去除农药，然后再做菜食用即可。青菜，青菜类如菠菜、芹菜、小白菜等，因为叶子面积大，在种植过程中沾染的农药残留等有害物质也比较多，一般需要先用清水冲洗干净表面，然后再用盐水浸泡，浸泡时间不宜过长，10分钟即可。白菜图片来源 Pixabay。像小白菜、卷心菜这类包裹盐实的青菜，不仅需要清洗表面，还需要将叶子一片片剥开，清洗里边的泥沙、细菌、农药等。芹菜、菠菜建议用开水煮一下，一方面经过开水消毒处理，清洁作用更佳，另一方面开水煮则能去除蔬菜中过多的草酸，而人体吸收草酸过多会导致结石。莲藕，莲藕的清洗是比较麻烦的，所以买莲藕时最好选择两头藕节是完整的，这样莲藕的孔里不会进去泥，清洗起来更加方便。清洗莲藕时要先用清水将莲藕表面的污泥清洗干净，然后将两头的藕节切去，削干净藕皮。至于莲藕里面的小孔，可以先将藕切成两节或三节，然后放进水里用筷子裹上纱布清洗。西葫芦图片来源 Pixabay。 西葫芦一般不生虫，所以很少会用农药，用淡盐水泡2分钟，然后清洗即可。
胡萝卜，用淘米水泡三分钟，然后用清水冲即可。黄瓜，放入碱水中泡二分钟，然后再反复冲洗，这样可以有效去除农药。西红柿，西红柿农药残留最多的地方是地处，清洗后一定先锯地，然后再切块。丝瓜，丝瓜可用钢丝球慢慢摩擦丝瓜皮，再用清水冲洗。苦瓜，用碱水浸泡苦瓜二分钟，然后清水洗净，可以除去残留在苦瓜皮上大部分的农药。